金枪鱼，曾经的它是无人问津，现在的它是价值千金的鱼王。金枪鱼是如何成为餐桌美食，又是如何被吃到濒危的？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金枪鱼到底是个什么鱼。金枪鱼来自硬骨鱼纲这个大家庭，它又被称为拿吞鱼、友鱼，是一种生活在海洋中上层水域的高度洄游性鱼类，遍布在世界各个地方的热带和亚热带化鱼。有一些金枪鱼会定期的进入温带海域，一般的鱼类都是冷血鱼类，和一般鱼类相比，金枪鱼可谓是满腔热血了。它有的部分或者是全身都是恒温的，能将体温维持在33至35摄氏度的它，也能够适应更多更加广阔的海域。陆地上的鸟类以及哺乳动物之所以能够适应各种环境，这恒温能力是功不可没的。与陆地环境而言，水生环境下的生物要想获得恒温能力不可谓不艰难，因为它们面临着身体热量容易丢失的挑战。在大约40000种鱼类里，大约有40多种鱼类有着恒温能力，这些鱼通过不断的游泳来产生热量，维持身体的恒温，而金枪鱼就是其中的代表之一。一只金枪鱼一天需要在海里游150公里，一年下来差不多能让地球一圈多。在金枪鱼游泳时，它总是张着口，因为它要使水流过自己的腮部来进行吸氧呼吸。它的鳃已经退化，它也不能像普通鱼类那样通过开合自己的鳃盖来进行呼吸，所以它必须得一直游，让新鲜的水流快速地通过自己的鳃部，从而能够获取能够供自己生存的氧气。因此，如果金枪鱼停止游泳的话，它可能就会面临窒息的危险。这也是为什么它要一天不停地持续进行高速游泳，就算是到了晚上，它也不会让自己停止游泳，最多把自己的游速降一降，再降低一下代谢速度。根据研究，金枪鱼算是唯一能够长距离快速游泳的大型鱼类。不仅游的路程远，金枪鱼的游泳速度还极为的快，它是海洋动物里游的最快的动物之一，瞬间速度能达到160公里每小时，一般时速在30至50公里左右。那一刻的它就犹如出膛的炮弹一样。曾经日本一个大型水族馆里，一只快速游泳的金枪鱼瞬间撞到了玻璃上，无奈这玻璃质量实在是太好了，金枪鱼并没有撞破，它反而因为极快的速度将自己给撞死了。这只鱼不知是受到了什么惊吓，爆发了如此快的速度，但它忘了这里不是大海，而是水族馆，最终撞上玻璃死亡。那这问题来了，金枪鱼为什么会游这么快呢？经过长久的进化，金枪鱼的体型进化成了纺锤型，有着由鱼雷一般的体型。它有着极为强劲的肌肉，在金枪鱼的身体两侧有着极为丰富的皮肤肌肉群，它们一生都在不停止的游动中，它的肌肉收缩能为它提供大量代谢热能，并通过它的血液来运送到全身。这还不算完，在皮肤肌肉群里还有相互交错在一起的动脉和静脉，它们的血流方向是相反的，形成了逆流的热交换系统，这样一来就连它的消化器官也能维持一个比较高的温度，还能促进食物的吸收消化，并且这体温的升高还能加快糖类的分解，快速的产生能量，这些能量作用于神经系统，让它获得具有爆发性的速度。它还有着一个像是新月一般的尾鳍，并且它身上的鱼鳞已经退化成了小圆鳞，这些都有利于它进行快速的游泳。再加上它进化出了一个硕大的眼球，能够非常快速的锁定那些在水里不断游泳的猎物，并迅速出击。93万块的金枪鱼你听说过吗？在今年的1月份，日本东京的丰州海鲜市场举行了新年金枪鱼的拍卖会，一条在青森县海域被捕捞的重达211公斤的蓝鳍金枪鱼，最终以1688万日元，大约93万人民币的价格成功拍卖，但这个价格和去年相比已经跌了将近20%，更不要说和新冠疫情前比了，那可是差了将近20倍。在2019年1月5日，日本东京的丰州市场举行了一场关于金枪鱼的拍卖会，在这场拍卖会上，一位重达278公斤的蓝鳍金枪鱼以3.33亿日元，折合人民币2100万元的成交价被成功拍卖。这金枪鱼为啥能被卖得这么贵呢？被捕捉最多也最广为人知的三种金枪鱼并称为蓝鳍金枪鱼，这三种金枪鱼分别为太平洋蓝鳍金枪鱼、大西洋蓝鳍金枪鱼、南方蓝鳍金枪鱼，这三种都是大型金枪鱼，里面大西洋蓝鳍金枪鱼最大，体长最长能达到3.5米左右，但这个体长数米重达几百斤的大家伙，它刚出生的时候也是一个不起眼的只有几毫米大的小不点，它从这样一个小不点慢慢变成几米大，在它成长的过程中会用2-3天的时间从一个受精卵孵化成为一条幼鱼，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努力捕食，让自己身体的主要器官发育，最后完成转变。差不多一个月左右的时间，金枪鱼就能从受精卵长成稚鱼，在它们还处于稚鱼时期时，喜欢在海洋的表面成群结队的生活活动，如果能顺利长大的话，差不多等上25年就可以开始繁衍了。
体型越大的金枪鱼，它的平均脂含量越高，肉的颜色也就越深，口感也会更加的浓厚，更加符合人们定下的高品质的标准，也非常适合拿来刺身。体型越小的鱼，肉的颜色越淡，口感也会偏淡一些，很大概率会被做成罐头。这个不知疲倦，一年365天不停地游泳的鱼，身上有着远高于其他鱼类的乳酸代谢能力的红肌和白肌，在这些肌肉内有着非常多的肌红蛋白。金枪鱼的鱼肉非常不容易保存，基本上是捞上来就赶紧吃，刚捞上来的金枪鱼需要立刻进行解剖放血并冷。人们坐在船上，一人一杆，一放一钓，很快一只大鱼就被钓了上来，想必这是很多钓鱼者心心念念的场景。这种看着极为好钓的鱼就是金枪鱼。从60年代以来，金枪鱼尤其是蓝鳍金枪鱼就备受日本人的追捧，而蓝鳍金枪鱼更是被称为水中黄金，堪称是寿司行业的标杆食材。有学者曾经这么说过，世界上 90% 的野生蓝鳍金枪鱼都幸福地游在日本人的肚子。日本有着不食畜肉的历史，在农耕时期以前的日本人主要的维持生存的方式是采集、狩猎和渔捞。狩猎的是自然界的飞禽走兽。日本的天武天皇继位后，在公元675年，这位日本的天皇发布了肉食禁令，自今以后4月素以后，9月30日以前莫食牛马犬猿鸡之类，以外不再禁令，凡有违者罪之。这条禁令一出，捕猎的陷阱和弩枪也都不能使用了，贵族的饮食习惯发生了变化。同时随着佛教的慢慢传入，日本的饮食结构也受到了影响。在佛教中有五戒，指的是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淫邪、不妄语、不饮酒。当时的平民学习文字是命时靠的是，受此影响，平民们也渐渐远离了肉食。后来嵯峨天皇即位后，也发了一次食肉禁令，食肉的主要对象还是各种兽类，鱼类和雏鸡以外的禽类是不在其中。慢慢的，鱼变成了人们更加偏爱的肉类。但一开始金枪鱼并不受日本人的喜欢，因为那个时候运输和冷藏技术并不是很成熟，金枪鱼又非常容易腐坏，因此能存放的时间并不是非常的长。就算将金枪鱼的肉风干使用，它的味道也实在是不太好。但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和发展，金枪鱼的保存时间被延长了，而且搭配得当后，金枪鱼的味道也是十分美味的。于是曾经无人问津的金枪鱼瞬间来了个大翻身，出现在了众多高级日料店里。但由于人们长时间的过度捕捞，野生的蓝鳍金枪鱼已经面临濒危了，其他的金枪鱼的处境也不是很好，比如南方蓝鳍金枪鱼被列为了极危级别。蓝鳍金枪鱼在海洋生态环境里有着重要的地位，如果它们灭绝，相关的海域的生态平衡也会遭到破坏。但在经济利益的刺激下，日本并没有收敛自己的捕捞行为，如果有人谴责，他们会认为这是在否定他们的饮食文化。长此以往，总有一天蓝鳍金枪鱼以及其他金枪鱼不仅会从日本的餐桌上消失，还会从海洋中消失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本期视频不妨点赞关注评论支持一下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